6月22号0时至24时，那么我市新增的新冠肺炎的确诊病例是13例，其中呢，男性是9例，女性呢是4例，平均年龄呢37岁，最小的呢是8岁，最大的57岁。那么这里面呢，其中丰台区呢是6例，海淀区是3例，大兴区是3例，西城区1例。病例二，男，47岁。住朝阳区小红门乡红市村服务人员，6月1日至17日每日通过饿了么平台接单送餐，送餐范围西起南园路，东至周庄村，北起天坛东门，南至刘香桥，平均每天接50单左右，每日7时至21时工作，然后骑电动车到首开福茂商场接其妻子回家，18日11时至13时在南城乡，这南城乡呢是在方谷路店，南城乡的方谷路店，还有方庄市场住家附近萧村菜店购物，然后回家，当日没有接单记录。19日10时上班，曾在每日优先就是顺势条店、南城乡陈寿寺店、老家肉饼、中海城店、果多美、北京刘家窑店等店接单。15时在住家附近红喜超市购物，22时在住家附近水果摊购物。20日10时上班，22时下班，曾在果多美方庄店、每日优先、顺势条店等店接单。21日9时。由120救护车转运至垂良友医院发热门诊排查，当日确诊。